直到看见朱玲玲接连两世现身前婆婆的葬礼，我才意识到她为何能两嫁百亿豪门。离婚15年后，已是罗太太的朱玲玲又一次以前儿媳的身份现身霍家灵堂。早在离婚第二年，霍英东的葬礼上，朱玲玲就以一身黑衣站在吕燕妮的身后，顾全了夫家的面子。2020年，吕燕妮去世后，朱玲玲又被拍到两次孤身前往灵堂吊唁，为老人送别，开启了港姐家富豪先河的朱玲玲，可谓是一个传奇人物。2005年，朱玲玲正式告别了霍太太的身份，为了表示决心，她选择了净身出户，丝毫不把霍家的百亿家产放在眼底。有人说，她给霍家生了三个儿子，即便她一分不拿，该是她的一分不会少。这或许也在朱玲玲的考虑之内，但不可否认，她的退让给了丈夫最后的体面。被丈夫背叛时，她大度隐忍，做完美的妻子。离婚后，她依旧大方得体地处理和前夫一家的关系，不仅从未在媒体面前说过前夫一句坏话，还始终和霍家保持着良好的往来。嫁给罗康瑞后，她已和霍家没有任何关系了，但是该儿媳出席的场合却一次都没有落下。身为这样深明大义的女人，哪个成功的男人会不爱呢？